捏捏蛋糕上还有个小蛋糕捏捏。假如考试是做捏捏3.0版，第一题基础的单色捏捏题。5、4、3、2、1，简单又漂亮的草莓捏捏完成，这造型怎么越看越熟悉？第二题要求按喜欢的玩具做捏捏，我最喜欢的当然是拓麻鸽子了，简直是童年回忆杀啊！豆丁急，死去的回忆又在攻击我，手痒，赶紧掏出我新宝宝玩2下。小时候拥有这个，我就是全校最幸福的小孩姐。生日时候，宝宝还会给你祝福哦。可以给他喂好吃的，跟他一起玩游戏。他难过了，这要快快他安慰一下。带他 shopping， 当然还要做个合格的铲屎官，这样他才能乖乖长大，居然还能跟朋友联机去串门、结婚生宝宝，好治愈啊！各位批卷老师，拓麻鸽子，明年你们给我打多少分？最后是创意发挥题，没想到连拓麻鸽子都有周边了，丑萌的大叔及这竟然还是个耳机包，回头率 max。超卡哇伊的豆丁级，那就按照你的配色第一个小蛋糕捏捏吧。奶油芝士蛋糕看得我直流口水，端播的好 Q 弹，还能这样玩？你们给小蛋糕捏捏几分呢？有人算算我的成绩是多少吗？